我们高等三3.0桥车本列车从海山车站开往终点站新车站，安全乘车等大约7分钟。有安全列车行进当中，请不要将头移手伸出窗外，也不要随意的开启车门，感谢您配合。 好，
个亚中点站，手持站提高先生与众的列车完全平稳之后，再从列车行进方向右侧的车门，从列车行进方向右手边的车门，拉起车门继续下车。下车时别忘了随身所携带的物品。那就先铁路感谢你搭乘进驻旅途段。还有多人呢，看多了哦，就一些有人。每次要下来，他们就会请车厢。对，然后换最后一个车厢。就怎么换最后一个？这样才能开到火车。应该从这边下吧。那边不用。